北京刮大风了，老冷了，为什么我宁愿在北京住这样的小平房？房子的年龄都比我大了，环境差，冬天没有暖气，也不愿意带着儿子回老家，净身出户带11岁儿子在北京打工租房生活。好多姐妹心疼我们娘俩，大冬天的在这住太遭罪了，建议我们回老家生活，可以给孩子好点的居住环境，省得儿子和我在北京一起遭罪。我主业是做销售的，卖服装，还有一份副业，都是利用晚上加班完成，再剪完视频都到后半夜1点多了。虽然我在北京一线城市，工资算是很普通的，但我除去日常开销、房租、生活费，还有每个月还河北的房贷，一个月还能攒点，最起码靠自己可以养得起儿子，不靠任何人。我87年来自内蒙古农村人，初中学历，父母也很忙，我要是带儿子回老家打工，估计吃饭都成问题，更别说给儿子更好的生活了。文化低，我也没有什么一技之长，就算回老家也找不到一份可以养家的工作。在北京打工，住的环境差，但在北京有一个窝，我和儿子也很知足了。边赚钱边照顾孩子很辛苦，但只要孩子在身边，再苦再累也是值得的。儿子是我努力前进的动力，也是我唯一能看见到的一道光。我是阿玲，这就是我和儿子的北漂生活。姐妹们，既然有缘刷到我们娘俩的视频，可否帮忙打句加油呢？或许加油二字对我们娘俩来说真的很重要。祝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